大家好，我是龚哥，今天啊同大家啊共同的聊一聊这个有关于五帝钱啊。首先五帝钱呢是哪五帝的啊？应该大家都知道，它是康熙、顺治、雍正、乾隆、嘉庆这个五个皇帝的在位的时间呢，正好是180年啊。同时呢，这个五个皇帝啊，这五个皇帝的话在位的时候啊，正好是。国泰民安国家很昌盛的时候啊。那么现在我们这个五帝钱呢，它这个主要是用来招财进宝的寓意啊，在古代有辟邪的作用啊，要代表着这个天方地圆。这里面的方口啊是代表地，外面是圆啊代表天，天方地圆啊。那么挂在家里面呢，它就是招财进宝啊，招财进宝吉祥如意的寓意啊。也有人买车，买新车的话挂在车上啊，是寓意的话就是吉祥啊，吉祥保平安的寓意啊。挂在这个商场啊店铺里面啊，那个寓意的话也是一样的啊，也就是招财进宝的意思啊。五帝钱啊，一般选的话是选房量的，选房量的传世的啊，传世的啊。当然了，现在也一般的话配这个五帝钱的话，最难配的话是一个雍正啊，雍正比较贵重啊，像品性好的，像这种带粗痕的啊，那价格啊都在500以上啊，都在500以上啊。像这种好一点的康熙啊，这个都是在180块钱个啊。然后顺治的话也是价格的话，应该现在的话也是在100以上啊。所以说的话配这个五帝钱啊，那个价格也不便宜啊，也不便宜。那它主要是看品相啊，房量的品相好的啊，它的价格肯定要高一些啊。有条件的就配的那个房量的啊，茶室的品相好的啊，质口清晰啊，清晰的。感谢大家关注，我是龚哥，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。